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Red， 非常感谢你们再度回到方舟宝可梦模组生存的游戏啦。那在上一集呢，我们带着蓝色乌龟头潜入海中去寻找盖欧卡哦，但是却发现海中的宝可梦都不见了。原先在第一季看到那一堆暴鲤龙呢，现在全部都消失了。不过今天 Red 应该还是会再去海底绕绕看，找找盖欧卡啦。但是我发现到这个漂亮的地方，决定先来看一下啦。好的，如果说你是喜欢这个系列的观众，记得先帮影片点个喜欢咯。那还没有订阅的观众呢，也可以按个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瑞德更新影片的动态啦。我们就赶快下去看一下吧，看看这边有没有什么 Pokemon 哦。对啊，这里好漂亮哦，再加上这个紫色的光，诶，那个不是那个吗？拉蒂欧斯还是拉蒂亚斯，他们是不是那个兄妹？我们走过去看一下，可怎么只有他一只而已啊？可是他有这么小只吗？他好小哦，他超小的哎！嗨，你好。哦，另外一只在这里啦。哇，两只都有哎！哦，这里真的是超漂亮的，难怪他们会在这边玩。嗨，你好，你会攻击我吗？呜呜呜！哎，怎么不见了？哦，他在我旁边，他在我旁边。嗨，你应该不会攻击我吧？他是在我旁边绕我，可是好像没有要打我的样子。嘿嘿，真可爱。哦，妹妹也来了，妹妹也来了。红色叫拉蒂亚斯，蓝色叫拉蒂欧斯啊。啊，那你们要成为我的 Pokemon 吗？来嘛，成为我的 Pokemon。你们两个一直在我旁边这样飞，我都快吐了，我头好晕哦。我头超晕的。哎呦，你们要不要成为我的 Pokemon 啊？对啊，感觉你们对我好像蛮有兴趣的，来成为我的 Pokemon 好不好？对啊，来成为我的伙伴吧。哎，哎，怎么不见了？怎么回事？哎，怎么不见了？我想说把他们收服起来的时候，哇，所以我错过他们了吗？What the fuck？ 不行不行不行，我觉得我先记录一下这个位置，我先把这个地点给记录起来。我看一下哦，这个位置差不多是22，然后68吧，兄妹，好，就差不多这个位置。对，我原本想说把他们收服起来的，结果这样突然不见了，搞什么鬼啊？瞬间移动啊！好，没关系。我们之后再来找好了，对，毕竟这个地方这么漂亮，他们应该还是会再回来玩。对，我猜啦，我也不晓得。那我觉得我还是想要去海里面走走欸。对啊，我们先再去海里面看看好了。我想要去看一下到底是为什么海中的 Pokemon 都不见了。对啊，而且我想要找看看盖欧卡。来吧，蓝色乌龟头，再麻烦你载我下去了。我们下去深海找找看，对，我想要找看看有没有海底洞窟啦，对吧？也许盖欧卡是藏在海底洞窟也说不定，很难说，所以还是要找找看。对啊，第一季的时候海里面真的是随处可见暴鲤龙，但是这一季开始很多 Pokemon 都不见了。可能有观众会以为是因为模组的关系，所以暴鲤龙不见了。但是我记得我去看资料夹的时候，还是有暴鲤龙的资料。对，而且 Red 在之前已经有把暴鲤龙放出来过了。对，如果说模组更新到没有暴鲤龙的话，应该是会完全找不到才对。可是不太可能啊。对啊，真的是不太可能。我们绕绕看吧，还是绕一下。看看他的小尾巴那边摇啊摇，上一集有很多观众都有注意到我们 Mega 水晶龟的尾巴哦，呵呵，真的超可爱的。怎么都没有，都是满满的鲨鱼。哎、欸，有啊，有 Pokemon 啊，这个是 Pokemon 对不对？哦，两只两只，哇，他们在这边啦。这只鲨鱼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忘记了、欸。对，我已经忘记这一只 Pokemon 叫什么名字了。我记得它好像是第二世代、第三世代的宝可梦吧，也还蛮久远的。哦，好感动哦！
我第一次在海里面这么感动，有遇到 Pokemon 哎、欸。对啊，虽然说我好像没办法投宝贝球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再绕绕看，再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 Pokemon。哎、欸，在那边，这边我看到了，这里有一只。哇，哎、欸，两只，两只，三只，四只，五只，哇，这边就是暴鲤龙哎。等一下，你们到底是跑去哪里的？我看一下地图，我看一下地图。哦，他们都在左上角这里啦，难怪。想说怎么都不见了，不太可能啊！你看看，好多暴鲤龙哎，超多的哎，这个数量。哦哦哦哦，破坏死光，破坏死光，小心小心！你看看这个数量，超多的，感动啦！遇到暴鲤龙，我就觉得很感动。不过我还是想要找一下海底洞窟哦。啊！但是海底洞窟在哪里啊？我玩方舟这么久啊，我好像都没有去海底洞窟探险过。不管是宝可梦系列，还是没有装模组的，我都没有去海底洞窟找过。我记得好像是要找有泡泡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海底洞窟好像有泡泡，可是哪边有泡泡啊？我找不到啊，哪边有泡泡？哎、啊，这边这边这边，这边有泡泡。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是这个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哎，是海底洞窟，我找到了，在这边。呜呼！可是就这么小吗？我们上岸看一下，就这么小，怎么会有盖欧卡啦？对啊，还是在里面。你先回来，你先回来。蓝色乌龟头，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。哇，然后这边有好多水晶哦，先采一些回去。水晶可以拿来让我做大师球，然后 Red 有稍微调过采集的素材数量，可以让我多采一些。然后这边超大的哎，对啊，官方不在这边放一只神兽，对不起自己吧。这边感觉是要放一只什么，像是什么奇拉蒂娜，对不对？应该还蛮适合的。哎、欸，那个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哦，有尾巴，可是它卡在那边了。那是什么鬼啊？那这是 Pokemon 吗？哦，电鳗呐、啊！我还以为是 Pokemon 嘞，吓我一跳，卡在石头上。原来是电鳗。我们继续往里面找找，看一下有没有 Pokemon。哎、欸！这个，哎、欸，这个好眼熟、哦，这一只叫什么？这一只叫什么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它名字很长，我忘记它叫什么名字了，我知道好像是外星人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个啦，什么戴欧奇西斯啊？是吧？哇，竟然是戴欧奇西斯哎、欸！这下不会攻击我，他是住在这边吗？嗨，你好。你怎么在这里啊 ？Hello， 我把你麻醉，把你带回去。哎呦呦，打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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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虽然说打我好像不太痛，扣一点点而已。哎、欸，哦呦，麻醉一下啦，麻醉一下啦，大哥，大哥让我麻醉一下，一下就好，一下就好。哎、欸，呜、哦、呜、哦，快点，收服你！我虽然说没有抓到那一对兄妹，但是我绝对不能够放过你。快点，让我麻醉，麻醉一下就好。哎、欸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他回头，他回头了，快被麻醉了。哎、欸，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，把你带回去。卡住，你卡住，你卡在里面了。不要乱跑，不要乱跑！你要跑进去，我说服不到你，我就尴尬了。哦，麻醉了，开心啦，哈哈！这样可以说服到你的吧？哎、欸，为什么它的图案是妙蛙种子啊？模组弄错了吗？不晓得，先把它收服起来再说。然后有观众说要我把这个 debuff 的时间给等完哦，它的几率才会恢复啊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等完吧，慢慢抓。来吧，让我带你回家。哎、欸，你看有了，它真的是妙蛙种子的图案哎，到底搞什么鬼？我决定叫它洞窟外星人，因为我在这个洞窟里面找到它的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把它放出来，
来吧，洞窟外星人戴欧奇西斯。哦，抓完之后变180等，等级有够高。来看一下他的攻击方式，这个是普通攻击哦。哦，他不会飞耶。对啊，他不会飞，他竟然不会飞，这个模组坏掉了吧？那 C 键呢？特殊招式也没有反应，对 C 键是没反应的。那其他的键呢？看一下，其他的键也都没反应。对，好吧，看来这一只跟其他的神兽差不多、哦，就是没有特别的特殊招式，纯粹是一个神兽的形象啊。结果都没有，难过。我以为我来到这个地方可以遇到盖欧卡，结果却是遇到你啊。老喷，你先回来，然后我要把我们的裂空座叫出来，把他从仓库中领出来，让他来跟我们的洞窟外星人当个好朋友，交流交流。来吧，外星人，你在那边等一下哈，我介绍朋友跟你认识。Mega 裂空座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两个打架干嘛啦？我叫你们交出来交朋友的，你不是跟我打架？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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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直接硬打哎、欸，他们，看来他们是没办法当好朋友了。既然你们两个这么爱打，你们就慢慢打吧，反正你们死掉也不会怎么样。那我们就去找其他的 Pokémon 吧。对，但是在这之前呢，我想要先去多做一些宝贝球。